老婆，我错了。你还说这些干嘛？老婆，我没能给你幸福的生活。其实只要你在我身边，其实就是我最大的幸福。老婆，我欠你的。我等来生来世，我做牛做马，我要报答你。如果还有来生，我还愿意做你的老婆。如果有来生，我还愿娶你做我的老婆。我做梦都会梦见你，因为我的心里只有你。走，走，老公，你不要走。等有来生、来世，我还愿你娶你做我的老婆。老公，老公。哎呀，石姐呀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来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这啥？你这哭的太伤心了，太惨了。老婆呀！看着没？这就是真挚的爱情感染了主持人。